严敏会建构原住民族教育文化知识体系中长程计划三号正式启动，建构原住民族教育文化知识体系专案管理中心由东华大学承接，揭牌典礼特别邀请阿美族李涛部落祭师团进行除会祈福，希望顺利推展原住民族知识体系。当然我们的整个目标是每一个族群都会有一个大学来负责我们的这个原住民族知识研究的这个领域来去做，所以希望透过今天的揭牌之后呢，那东华大学就是负责整个知识体系建构的一个专管的办公室，那各大学就是要负责我们各个族群的原住民族知识体系的这个建构的工作。那我们希望在三年内呢，可以逐步完成我们原住民族各族群的建构啊，这是我们很重要的一个目标。计划总主持人原民院长石中山表示，专管中心设立要建立起原住民族知识分类架构，盘点已有原住民族知识相关文献跟档案，并建制出一套利于储存跟使用的原住民族知识资料库。是我们很多很珍贵的原住民族知识，它都散落在我们社会当中的许多不同的角落，他们没有被系统化，他们没有被数位化，所以呢，我们要把整个原住民族的知识给建构起来，这正是我们国家这几年来最重要的一个国家政策。我们可以做一个想象，就是未来会出现一个原住民族的图书馆，而且这个原住民族的这个图书馆，我们会运用 IT 的这个科技，我们把它建制成资料库，而且开发这个应用功能，那么再进一步的，那么就延伸到学校的一些需求。原民会在揭牌典礼美丽专案管理中心及各原住民族知识研究中心发展后职原住民族知识体系。原视新闻高娃花莲受封采访报道。